挑战只用精英段位物资箱开出的物资赚1000万，达到精英段位每周可以领取2个，可以开出狼头权杖、精英奖杯、光子机或者任意阵营的7级头甲包。来看看能开出啥吧，先开一个试试水。nice 精英奖杯，启动资金有了，还有一个继续开。又是精英奖杯，看来今天又要过上好日子了。2个奖杯价值1177776，卖了换取启动资金。又一次资金过100万，必须先去弄上一件1级甲。买1甲当然是为了甲上的辐射板，这样就能自由进出辐射。剩下资金挑武器去。思考了2分半，最终决定买一把精致阿姆斯，价值506250，全款拿下。配件直接安排上最好的，改进延长枪管。精致激光瞄准器，精致快扩，精致枪托，最后依旧一个小红点。剩下资金全部买子弹去，可以买182发竞赛，1发高爆，5发秀士，买完还剩下1块钱，正好买个1元礼包。不是1个绷带，也不亏小赚。所以战备只有20万出头，还得凑个45万战备，给卧底挑礼物去。6头5包，再加一件和我同款的1级甲，战备也是够了。OK， 一切准备就绪，那直接龙头单排，走起！祝你好运。激流游戏依旧老样子，卧底小礼物丢后面，6头5包加一件和我同款的1级甲，1块钱买的绷带也顺带送给小卧底吧。这局点位设在农庄3号位，到了结束第一时间往地铁口靠近，想着等1号位和2号位的打起来，我坐收渔翁，结果并没看见这俩人抢地铁口。蹲了好一会儿，仔细看了看，一个人也没看见。算了，我还是快溜吧，别待会冷不丁给我一枪。去隔壁西郊大舞台看看，结果也没看见人。要不是有淘汰播报，我都以为匹配到无人局了。开个油桶压压惊险。不是自己的真抠啊！旁边有枪声，过去瞅瞅，貌似在门口刷咱们好哥们玄铁。果然还是个7套，动手拿下 ，nice 成冠，7头卓越优距。要是把7头换成7甲，那这局直接起飞了。既然来都来了，好哥们这怎么能不找他叙叙旧呢？必须找好哥们，见到护甲穿1级甲，属实太脆了。粉冠1套5级也行，将就穿着总比1甲好。准备在这先刮刮地皮，结果空投正好落在旁边，在楼顶也能架到，看看有没有冤种来捡空投的。Later， 没一会来了，一下还来俩，一个是朴仔被无情的给秒了，另一个是6甲没投，又被我给秒了。不着急过去2包，继续蹲一会儿，又来一个，完了没秒掉，4倍用的不顺手，还封烟了，夹着等烟散。半天都没出来，点开地图一看，好家伙，直接进玉虚宫去了。算你小子跑得快，过去点吧。6套爆红了，卓越妹控 ，nice。没办法，阿姆斯只能把你换了。另一个朴仔的狗牌也拿上，都准备走了，突然听见旁边有人刷墨手，必须过去凑凑热闹。就在前面，没电了，还好没发现，直接打。有自救，赶紧过去堵了。还想往后爬，下。爆了6头6甲换上，牛马盒子里还有编码物都给拿上。此时内部辐射大门正在被激活，得赶紧进辐射。不对，电梯在运行中，灯是亮的，有人要上来，先找个地方藏着，等他上来看看咋回事。出来了，居然是个全装，找机会一缩秒了。大残差一枪，拿下。这哥们突然挨打，一下子直接懵在原地，风暴舔烟。1级包铁爪狗子，又掉1把枪都用不完了，还有不少的编码物，估计是把底下外围辐射吃空了，就准备跑，结果刚好被我逮住了。收拾完直接下辐射，果然外围箱子都被开了，那直接进里面去。箱子还在，不对，有脚步。原来是个小卧底，想偷吃被我逮住了，还好没偷吃多少编码物。此时咱们包里还有一把煤控，先藏起来，不着急开枪，先清人。装配区应该是没人了，直接去挖掘区。过地洞的时候小心一点，正好有个探测，直接开了。探到一个，丢颗雷排电，没炸到，那捞一下。有盒子，不是，前面有一个，是个小卧底，怎么卧底还有自救呢？补了，刚才探的不会就是这个小卧底吧？前面这盒子还是个城冠，该不会3层楼还有一个吧？还是说被这小卧底给溜了？之前也没注意淘汰播报，狗牌还不少，卧底专业户啊！这城冠太诱惑了，不管了，封个烟先舔再说。不是，7头2件7甲，还有一把黑银 AUG，7甲穿上直接7套了，包里还有不少编码物，开车。吃完总值来到500万
3层楼没看见人，看来这乞讨果然是被卧底解决的。找找有没有漏箱去。有漏箱，但并不多，还是赶紧回装备区，别待会儿装备区被卧底给偷炸。哎，有卧底健身饭！好家伙，把这个剃头器甲、AUG 全带走了，一件都没掉出来。这小卧底装大了。最后来把小葵刷一下，搞定。又是个大保底，变卖物哪上还有个能源电池，从辐射出来，总值才953万，撤离时间还剩4分钟。我记得滤镜库没有被开的，希望别被地皮仔开了。nice， 还在，没被开。3个红，保率还行，只不过吃完也刚好突破1000万，扣除进游戏的战备，净收益还不到1000万。虽然包里有白卡，但时间不够，已经来不及了。纵使在野区刮出红，也还是不够，最后总值止步于1023万撤离，净收益976万，就差2、3个红就够了，可惜了。好了，那今天就到这，咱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